猫咪是一种很警惕的动物，睡觉时会选择让自己放心的环境。如果猫咪在家里的任何地方都能熟睡，而且睡姿很随意，甚至四仰八叉，那说明它对周围的环境是比较信任的。但谁能想到，当自家的宠物迎接来鹦鹉后，这只猫咪则就比较搞笑了，连现在的睡觉都成为了十分警惕的。好不容易这只猫咪睡着后，哪成想鹦鹉竟然搞偷袭了，瞧着把猫咪吓了一哆嗦。可见新宠物的到来确实让猫咪的生活增添了负担，这也让下面的主人相当的疑惑，因为自己也带回家一只小鸟，谁知这时的猫咪看后却以为是带回来的玩具，谁知这结局却让人意外了。鸟儿就在家里飞来飞去，一不小心飞到了猫住的房间，被机敏的猫看见了。猫心想，不知道主人什么时候弄回来一只鸟，肯定是给我吃的。于是它开始在小鸟的附近扒拉起来，但也害怕被小鸟发现，于是它全程小心翼翼，这让主人通过监控顿时哭笑不得。看来自己再不回家，自家的小鸟就保不住了。